我是68，今天场景有点不太一样，因为快开学了，想说先把东西搬到新的租屋处试住一下，稍微适应一下新的环境这样子。那场景呢可能有点凌乱，灯光可能有点昏暗，我之后想要改善。今天呢非常兴奋，比上次开箱雷蛇键盘还要兴奋，因为我要来组我人生中第一把客制化键盘。这一次呢，我买的是易光外设的 GD64 Pro 套件，轴体是嘉达龙的红轴 Pro。键帽呢是虾皮上找的日文键帽。其实呢，我原本是要买嘉达龙的银轴 Pro， 但是它实在要等太久了，我等不及了，所以就先买红轴 Pro 用一下。之后呢，有机会再换成银轴 Pro。包装里面有键盘套件跟这个 Type A to C 的连接线，里面还有附上拔键器跟拔轴器非常贴心，不用另外购买。那其实呢，我已经开箱过不止一次了，因为收到新东西嘛，总是特别兴奋。那这个键盘套件呢，我是在淘宝上面买的。台湾目前好像只有虾皮有几间店在卖，不过那个价钱呢是原价的2倍，我感觉根本在抢钱，所以还是请强者我朋友从淘宝帮我代购这样子。它是一把双模键盘，所以零件呢有附锂电池跟双面胶，电池容量呢是6000毫安培小时，双面胶是固定电池用的，里面还有锁定位板的螺丝跟键盘的脚贴。看完内附的东西呢，我们就开始组装吧。LEGO 定位板跟 PCB 中间呢还有附吸音棉，把后面撕掉就可以直接粘上去了，非常贴心。粘好之后，锁上定位板，我们开始装轴。这边跟各位报告一下，在装轴的时候不要跟我一样压轴心，除了你的手会很痛之外，可能也会弄坏定位板跟轴体。压两旁的这个轴盖呢比较好施力，手也比较不会痛。后面的片段不知道为什么相机自己停止录影的没有录到，所以就直接带大家看一下成品吧。那因为这个套件呢是支援热插拔，直接将轴插上去就可以使用，所以对于客制化键盘玩家来说呢非常方便。里面内附的工具对于刚入坑的新手也是很友善，什么东西都不用另外购买，除了十字螺丝起子，不过大家家里应该都有吧。今天呢就是组装跟稍微介绍一下，其他内容就等到之后的新的影片再说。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谢谢大家收看。如果有什么问题想法的话，欢迎留言理性讨论。觉得影片还不错，朋友呢，订阅小红我丢，下次见。